但是咱们又加入了两个新鲜的血液，两个非常职业的球员。高兴咱们两个能加入到这个团队。大家都挺努力训练，训练都很拼，跟比赛一样那个节奏。其实我感觉还很熟悉吧，很多队友之前也在一个队，然后都练过，然后感觉挺好。我觉得还是要做好自己吧，首先，然后把自己的东西打出来，就把训练的东西打出来。有了很多新的改变吧，在场上我们都非常积极，然后可能是我们也有一个统一的目标吧。